海面的浪，船身是跟着左摇右晃。澎湖连2天刮起10级以上的阵风，风浪跟着变大，更是有大浪不断拍打到岸边堤防。而马公市区就有一家夹娃娃机店的遮雨棚及招牌被强风吹到应声砸落，当场压到下方停放的机车。我在门口抽烟，距离大概3公尺，突然那个招牌整个掉落，吓一大跳。好险没事，好险没事。我机车才刚停好5分钟。气象署晚间7点左右就对澎湖地区发出将有10级强风的警报，提醒民众注意。而讯息发送后不到1个小时内，市区就有路标直接拦腰折断，甚至还写着注意强风，但他自己先却倒了，一度阻碍交通。后续吊车也迅速出动清除障碍。